咳嗽痰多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今天呢，我和大家共同探讨一下咳嗽痰多。接下来呢，我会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做一个病案分析，大家呢一定要认真听。最近有位男性患者，41岁，找我看病，说自己也不抽烟，也不喝酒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就是痰多，喉间总是有痰鸣声，咽喉一痒就咳嗽，痰咳出以后，咳嗽就缓解了。但过一会儿，这个痰又上来了，就又开始咳嗽咳痰，反反复复已经3个多月了，就是不好。他咳的痰是白色粘痰，还容易咳出。我看了一下患者的舌头，他的舌体胖大，舌边齿痕也深，他的脉象也是如缓的。这时我就问患者，你有没有乏力呀及消化系统的症状？患者说呀，最近1年多了，经常的感觉到乏力、犯困，不爱吃饭，吃啥也都不香，大便也不成形。根据患者的脉证分析，患者的病位在脾和肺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是储痰之器。患者是由于脾实健运，痰浊内生，肺实宣肃导致的痰湿困脾、痰浊阻肺症。用健脾利肺化痰的治疗方法，方要用6君子汤和止嗽散加减起到疗效。中医认为呢，痰是体内的水金不归正化所形成的病理产物，痰的产生与肺脾肾3脏的功能失调有关。肾居于上焦，主治解腹部津液，如肺气瘀滞，治解无权，则津液停聚成痰。脾居于中焦，主运化，升清降浊，若脾运不健，则津液停滞而生痰。肾居于下焦，属于水，止饲开合，蒸化排泄，若火衰水亏，蒸化无权，津液也可以转化为痰。而津液由饮食所化生，由上中下3焦所布散，出入于肌肤和腠理，流行于筋骨关节。津液的代谢是由各个脏腑相互协调来完成的复杂的生理过程，其生成、输布、排泄任何一个代谢环节出现了失常，都会引起相应的病变，而出现种种症候。津液的代谢失常呢，主要表现为津液的亏损不足和津液的输布障碍。津液不足属于燥症，而津液输布障碍则会形成痰症。另外呢，肝气郁结，食欲疏泄，津液也可以停滞而成痰。痰成之后流于体内，随气升降，无处不到，或阻于肺，或停于胃，或蒙心窍，或郁于肝，或动于肾，或流窜经络而发生诸症。上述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，根据不同的症状、不同的体质，用药它也是不一样的，具体的症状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本期的内容我就给大家讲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